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我们今天继续来讲，接着上一次的三视图，今天继续往下去说我们下一个工具。今天我们要讲的是移动、旋转、缩放这三个基础工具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先在我们的视窗去做一个查虎，然后以便我们去做一些范例的应用。我们在顶视图做一个查虎。顶视图做一个查虎。那上一次呢，我们讲到移动视窗，用我们的滑鼠中键，然后还有我们的滚轮去做撸 in 撸 on， 还有我们的加上 auto 可以做旋转，那今天呢，我们来讲解真正的移动、旋转、缩放。那移动工具在哪里呢？在我们的这个地方 ，Selection and Move 这个工具这边。按下去以后呢，你的先所有移动、旋转、缩放这三个工具呢，都可以当成选取工具，就是选取东西的一个工具。那我们先用移动工具选择了以后呢，你会发现在你的物件的上方呢，会有一个像是方向轴的东西。那你会看到上面这边 Y 呢，就代表是绿色 ，X 是红色 ，Z 呢分别代表的是蓝色。那先说明在 3D Max 的世界中，跟一般的 3D 软体的那个方向轴是不太一样的。一般我们 3D 软体的方向轴呢 ，Y 是在上方，然后 X 是在你的右手方，然后 Z 是在你的前方，也就是所谓的深度。那就只有 3D Max 呢，它的 Z 是往上的，所以导致有的时候 3D Max 的物件输入到其他地方去以后它会有倒过来的倾向。那这个之后呢，我们在输出档案那边去做说明那这先不管它。那为什么大家要去配合这个软体呢？没办法，因为它使用者比较多的关系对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可是之后呢，我们这个颜色蓝色、绿色、红色呢，也会变成我们辨别方向跟移动、旋转、缩放的一个方式。那这之后呢，会在这个课程会再去讲解。那我们首先呢，我们只需要去对移动呢，我们只需要去对固定的轴向去脱离，我们就可以做移动。那中间这个方块呢，就是指可以自由自在的移动。那我现在是移的是前视图，所以你会发现我的模型它会在同一个轴面上一直不断的走。这是移动工具。那此时了解了移动工具以后我们要记得一件事情：任何的物件产出的时候呢，我们尽量都让它维持在置中的状态。什么叫置中？就是这两条格子的黑线的中间这个点。那怎么让它置中呢？这样对过去吗？不是我们这时候呢，要去底下的 X、Y 跟 Z 这个地方呢，在移动工具的状况底下呢，把它变成00，把它输入成00。那很简单你只需要去按下这上下的这个键，这个方向键的下方按滑鼠右键就可以了。为什么要归到00呢？是这样子的，因为我们每一个 3D 软体它所使用的轴心都是不一样的。应该说坐标是不一样的。那可是大家的中间都是00，所以呢，如果你的建模习惯是从中间00开始去建模的时候呢，你之后要输入到不论是 ZBrush 或 Maya 的时候，你的物件会刚好出现在正中心，才不会飘到其他地方去。要不然有可能你放在这里，那你可能 ZB 的这个方向可能不跟 3D Max 是不一样的，那有可能就会造成物件偏移，你找不到东西你找不到东西，所以就让它00。那00还有个好处之后我们来做对称之类的事，之后我们在做对称的时候呢，会比较省事，就不用自己去对了，就等于是直接对称过去就好，就比较会省一些麻烦，而且也会降低一些错误这是移动工具。那同样的旋转工具也是一模一样。我们一样呢，去用旋转工具选取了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在这边去转。一样我们拖着某一个铁丝去转那一个方向就可以了。那中间呢，也是一样自由自在的旋转。这是移动工具。那缩放呢？移动是 Selection and Rotate。
那缩放呢 ？Scale 就是缩放工具，一样哦。你拉着你的 Y 轴呢，它会变压扁；那你拉着你的 X 轴呢，它也会压扁。那你拉着中间这个三角形呢，它是等比的缩放，是等比的缩放，这样子。那这边什么意思呢？这叫做锁两个方向。你会发现它现在是锁着你的 X， 你的 X 跟你的 Y 轴，所以你就看到东西变扁的，这是比较特别的地方哦。那 selection 呢，scale 呢，有个比较特别的地方是，你会发现这三个工具啊，只有 scale 它有一个角胶，那表示它里面还有藏了其他的工具。所以有时候啊，你在按快速键的时候呢 ，move 是那个移动工具是 W， 然后缩放有旋转工具呢是 E， 然后呢缩放是 R。那你有时候在按 R 太快的时候呢，你会去造成你会选到其他的子工具。那你要去记得它原本的样子是什么，要不然很有可能会变这样子。很有可能你选的时候你选到这个。那你就变成，你这样在缩放的时候，你在看前视图啊，没有错啊，你是变大变小，可是你会发现它变扁的，你会发现它变扁的，这样造成一些错误啦，错误。尤其是在有些同学做人头，那你可能人头你要去缩放它，那你可能弄错了，你不知道，那你头做出来就是扁的，那样会比较困扰一点。这是移动、旋转、缩放三个工具。那在这一堂课中，最后呢，我们可以做一个小小的作业。手脚的练习怎么练习呢？我们就会做空间感的练习。首先呢，我们用 box， 然后我们用 keyboard 就是输入我们的数值去产生这个 box。长宽高呢，我们就让它输入成100，然后在顶视图按下 create， 它会出现一个正方形。那我们在正方形这6个面上面呢，我们可以让它去摆满茶壶。这个呢，可以让我们去练习一些有关于空间感的训练，这样子。这是一个茶壶，那怎么做的是给大家看哦。那目前来说呢，目前来说同学所学到的东西呢，应该没有办法做到完全贴齐，就是完全贴得很正。那不要紧了，我们这一段呢，主要是在大家练习，所以不需要去贴得就是很刚好，就刚刚好有就可以了。我会去做一个贴空间感的练习。像这样子。那你可以这时候就会去运用到3视图的功能呢，去摆放这个茶壶。我们也还没有学到复制哦，所以各位先不要急哦。所以一个一个拉，什么时候不要越级打怪啊？就不要越级打怪，这样子去摆好我们的茶壶。那这有点歪了，就把它转好就好。这样子，我的茶壶就摆完了。还有一个，应该是在这边测试。利用3视图呢，我们会很好的去训练我们的东西哦。像这样，你就可以去做好我们的训练。那这次课程就到这里喽，下次再见。